吃喝去要为大家介绍的是一家相当道地的德国料理。大安区巷弄美食当中，光复南路跟延吉街这一带的巷弄当中的一家德国餐厅温德。那我自己个人非常喜欢它的餐厅，一起来看看到底。 轰炸蘑菇蒜香开胃拼盘，那这个是用酥炸的蘑菇，一整颗一整颗的这个蘑菇，然后这个裹了粉以后炸过以后呢，配上这个提鱼的酸豆酱哦，大蒜跟虾子搭配综合的这个生菜哦，组合起来的这个开胃小点心哦 ，appetizer。 我自己非常喜欢这道，觉得很有特色哦。这个不知道哪一个下手，好，先蘑菇好了。 哇，外表好酥脆，而且还是用一整粒一整粒的这个蘑菇哦，里面会爆汁哎，它这个粉啊不会太厚重，我自己很喜欢，看起来很厚，没想到吃起来这个粉薄薄的一层，配上里面满满的这个蘑菇的水哦，我觉得它这个炸的功力很棒。好，我们沾看它这个酱料，鱼酸豆酱应该很特别，好特别的酱料。 我喜欢，我们来吃吃看这个虾，看起来就好好吃哦。这个蒜味的虾，虾子新鲜，怎么样料理都好吃。耶，这道炖饭来喽，墨鱼辫子炖饭。它是墨鱼哦，这个师傅好可爱，他把这个墨鱼哦，像这个编辫子一样编成这样的形状哦。意大利的这个炖饭，他用炖饭的这个方式，然后用墨鱼汁哦。 来炖煮，里面配上一些洋葱啦，樱桃、番茄啊，还有新鲜的这个 Parmesan 的 cheese 哦，看起来就非常的美味。然后来尝尝看喽，这个炖饭看起来好棒哦，你看都拉丝哎，哇，好好吃，好浓郁的很重的这个 Parmesan cheese 的香气，啊，就是好好吃。你看这样一拉，哇，看到没？通通都是丝。 通常大家看到这样黑乎乎的，就会觉得好像不好吃，但其实真的非常的鲜美哦。这个墨鱼汁做的酱哦，我自己也很喜欢。我自己在家有时候也会做这个墨鱼的炖饭，或是墨鱼的意大利面，但是在台湾可能比较不普及哦。但如果大家有机会买到，真的可以试试看这个墨鱼的酱哦。好，那我来吃吃看哦，这个墨鱼的部分。哇，它编的好可爱哦。那我吃这个尾巴。 哇，好 Q， 好新鲜的墨鱼哦，不滋不滋的 QQ 的口感，好赞。它是怎么编的啊？怎么这么可爱？太可爱了！我也想学会编墨鱼，我研究一下，如果会编，我再告诉大家。这个是我们点的德式香肠的综合盘，这里面有德式的圈肠。 有 cheese 香肠，还有法兰克肠，波兰的香肠，德式的酸菜，跟这个是洋芋泥哦，哇，看起来就好好吃哦，配上一些肉汁，好鲜美的洋芋泥，比肉还好吃。这个洋芋泥真的好好吃哦，很细，然后配上这个肉汁，真的刚刚好，真的光吃这个。 洋芋泥都停不下来，太好吃了！我爱马铃薯泥，想要自己做的朋友可以参考我视频当中的法式马铃薯泥的影音，我相信你做出来的也不输它哦。赶快来尝尝这个肠，哇，喷汁啊，爆汁了！
我喜欢，这比较不会那么咸。德式的酸菜哦，带着浓浓的啤酒香，非常的好吃，好香的啤酒香，好吃。它的这个酸哦，可以解掉我们刚刚吃肉的咸跟腻哦，我觉得很好吃。难怪德国人喜欢这样搭配猪脚，真的很好吃。有点像臭豆腐的时候的泡菜的作用，我觉得可以解那个油腻哦，好吃。那我们今天一共消费的是1386块钱，非常好吃的一家德国餐厅啊！大家有空周末可以来试试这家温德德式餐厅。好，那祝大家周末愉快喽，拜拜。